哦，走，北京之行工作结束了，今日呢，咱们沉浸式的好好玩一天，准备洗漱。明明个儿大，做个造型还行，没那么呆了。准备穿搭，黑色阔腿，ACG 帽子，10.7，正好吃个 brunch。哎，你好，给我来一个牛角包本尼蒂克蛋，鲜枇杷套餐，再来一壶美式。行，谢谢你。看一下今天菜系，海藻，来片培根，来份口蘑，你们先吃。韩国8种附体，吃完记着漱口。1120出发，咱们第一站呢，先去看个 LV 的展。哦，谁的车这么帅？出发。11:34，到达 LV。我平时没怎么看过展，但刚查了一下，离这很近。咱们去陶冶一下艺术情操，咱们沉浸式看展。12:05了，打卡完毕。哎，来都来了，还没照相呢，你们帮我截个图吧。来了，准备换场。OK， 兄弟们，第二站到一个新城市，咱们去给女朋友挑点东西。出发。小爱同学，播放我喜欢的歌单。12:30，到了。咱们先去给他找一个蒂普提克的一款香水，咱们看看 SKP 这儿有没有。能给我推荐一下吗？哦，这个还不错，来瓶这个吧。OK， 兄弟们，拿下。下一站咱们出发三里屯，咱们去看看我们那边没有牌子的版型啊材料。毕竟我也已经开始做衣服了，取百家之长，补井号3之短。出发。走。自我购物模式。太热了，咱们先喝杯凉的啊。超大冰美，好，谢谢。满血复活，安德飞替。我是老板的东西。谢谢。欧了，得了，谢谢德哥。得兄弟们，衣服没关着，但遇到一个非常好的粉丝，咱们必须送点衣服。希望这个兄弟收到衣服之后，评论区给我发张帅照。咱们看看卡哈吧，哇，这个是好看的，宽横格纹，显肩宽，并且视觉清爽。这下我弄回去了，等井号3做一个更帅的。好的，谢谢。OK， 兄弟们，搞定。今儿实在太热了，咱先不转了。稀里糊涂忙一下午了，据说有一个特别好吃的法餐，咱们现在就去看看。就这儿了，兄弟们，果然是法餐。怎么说呢？Romantic。你好，黑蒜黑虎虾。你看看我5分熟的飞机牛排，这个口感就像清晨第一缕阳光照在牛背上的时候，你就可以抱着牛啃了。好评7.23，搞定。有一说一，菜品、服务还有环境，我觉得对得起这个价格。准备返程，归程音乐推荐，咱们听一个梁博的《日落大道》。我们寻找着在这条路的中间，我们迷失着在这条路的两端。每当黄昏阳光把所有都渲染。倒掉。今日最后一站，咱们去隔壁商场的一个红酒品鉴馆。咱今儿就喝这个了，今儿就到这儿了，咱们下期再见。